啊，我没见过，知道吗？有人挖参的，你看哪个直播间发过参的？他有下单参了没有？啊，挖是生的干的一体，随便弄，知道吗？我说我没有团没有队，我就靠自己来累，知道吗？没团没队，靠自己累啊！哪个不是今天去播一下，明天播一下，发几个视频啊？挖色能挖多少就多少啊，知道吗？敢不喽？他敢现场挖不喽？这是经常别人问的，有没有蛇啊？有没有蛇啊？是不是？我说挖色上山差不多3年了，还差2个月，都3年了，我没有见过蛇，这又见蛇，那又见老虎。我说你心不要太坏，不要做那些没良心的东西。这个东西它不会来招惹你，我是实话实说的。你老去搞那种没良心的东西，那蛇不招惹你，他招惹谁啊？难道招惹我啊？我都没见过，我骗你我是小狗。偶尔我说是去年，好像看到条小小的，真的你说大的我没有见过。啊，老是问阿瑟有没有蛇啊？有没有蛇啊？10个蛋，我阿瑟都是蛇，我阿瑟像蛇一样，天天在山上跑来跑去，蛇是个洞蛋。这条沟这么大，我能不能过去看那边有没有？哎，上面这里好像有个，那边好像有个，跟这里弄过去了，放袋子在这里，放袋子在这里，这个背包不背过去了，太累了，背包放这边，啊。背包放在啊，蒙山雷电大雨，1色黄色预警啊！过来，他拉坨屎，拉个屁屎！背包不背上去了，太重了。背包背上去是个累赘来的，太重了。确实，你们说背这样背那样，真正到你背的时候你就知道了，真的背不动，知道吗？啊，2天装就好了，真的背不动。我实话实说的，太多了，很难背的呀。好像，哦，这个手套还有个在这里，丢啊妹！这个手套在这里找不到。你这是背2斤重上山都很累，知道吗？啊，很累的。带干粮啊，不带干粮饿了怎么办？手脚会软的，走不动的。别人经常说鬼打墙，鬼打墙就是这样出来了。肚子饿了，没东西吃就鬼打墙，知道吧？你肚子不饿的时候，他都不会鬼打墙的。肚子饿了就鬼打墙，我是实话实说。我上上半身山去，爬到这个东西去，这里来，这里来。哟，我丢的可美呀！啊，我这个人就是说，我说没有信号的地方我没办法播，有信号的地方我天天我都播，就是没信号。只要走那些深山老山里面了，没信号了，播不了的我阿瑟肯定不播。有信号的播得了的，我阿瑟我不怕现场直播给你们看，知道吧？啊，这里有个，这里有个，啊，我不怕现场播给你们看的。我阿瑟玩的是真的，我怕播吗？对不对？你不是真的，你不敢现场直播的，啊。这冲槽那边又有个，我看那边冲槽有个，冲槽那边有个，这里有个，又过到那边冲槽去了。我丢卡咩个，这个蛮大的不？这个不，哇，不要摔下去不？哎，我摔下去不？这边这个蛮大的，哦，这个蛮大不？哇，这个蛮大，这个乌怎么了？哦，起个老刀了，终于在这里发现一颗大的了。这个我在这里发现一个大的，今天怎么走不出大的？我怎么了？这个老货啊，不知道能不能把它挖得起来。这个老货头，
看造化了啊！这个杂树根在这里，这根老五指毛桃都就在这里，要把这个杂树根敲出去，看能不能弄，能弄就把它弄下来，得个大的算个大的，都没见过大的，今天出来都没见过大，看这个大的怎么弄。要挖半个小时我都放弃掉它啊！反正我就是这样做，我实不实在，反正我就这样做，我能做多少算多少。